那你猜猜看，我们单纯做阻力训练、有氧训练、有氧训练加阻力训练，哪一个对血糖的调控最好？竟然是增肌减脂，让你回春20岁。今天的高医师说就要告诉你，糖尿病患者为什么需要增肌减脂，以及有哪6个方法可以让你迅速变成健美先生。其实高血糖容易造成身体肌肉的流失，而肌肉的流失又会让血糖增高。我们都知道，糖尿病患者容易有3多1少。3多并不是多子多孙多福气，常常是多喝多渴多尿。那这样的状况让身体其实没有办法运用到能量，因此造成肌肉或是脂肪的减少。所以1少就是体重会减少。那你说高医师，我并没有高血糖啊，我不用担心这个问题吧？其实看这张图你就知道，你这样想法是错误的哦。当我们年纪大的时候，肌肉的质量减少，而肌肉质量减少就容易产生糖尿病。那糖尿病的高血糖又会让身体的氧化压力增加。年纪大本身就是一个氧化压力，可能让肌肉受损。那肌肉受损之后，又造成糖尿病。那糖尿病在往上又会影响到肌肉整体的表现。好，所以久了整个人血糖就变高，那肌肉又减少。所以糖尿病患者有2种，一种是胖胖的，这种容易有脂肪肝。那另外一种是瘦瘦的，如果是瘦瘦的也不要太高，是因为你的体脂其实也有可能太高。大家有没有听过泡芙人？就像泡芙一样，看起来很轻，但是里面都怎样？油通通都很油。糖尿病跟丝丝一样，有2种，瘦的要增肌，胖的也要增肌，还要减脂。那你说高医师，我减少热量摄取就好啦，干嘛去做那些年轻人在做的重训？这个实验就要解决你这个问题。他找20个年轻人，让他们做一件很开心的事，就是什么？躺在床上60天，头低脚高。哇，这么好的实验，怎么没有通知我？有去那边当躺平族。那这群人他让他们的热量摄取减少，因为他躺在床上不需要做什么事。那之后想要去监测他的血糖，看结果怎么样？结果发现说，这群人的血糖不仅没有降低，而且白天的血糖增加6%，晚上增加10%。那平常血糖会从身体进到肌肉里面，这个量也减少24%。所以这告诉我们什么？其实你不能当躺平族。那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阻力训练。阻力训练就包含你可以举哑铃，或是举另一半。年轻的时候可能可以抱它，年纪大没办法，因为它胖了，你也累了。好，那我们做一点肌肉的训练，因为当肌肉收缩的时候，可以怎么样？身体里面这个葡萄糖的运送的 channel 这个频道会被打开。那一打开这些葡萄糖就可以进到细胞里面。那我们看这个图表就可以知道，其实运动会增加身体的粒线体，也就是身体发电机的功能。这个白色的这一杠就是运动之后，身体粒线体的功能就明显上升。不管是在糖尿病的病人或是正常的病人，都有这样的现象。而且好消息是，它还可以增加胰岛素的敏感度，效果可以维持2到72个小时。那当然也可以减少体脂肪。那为什么增加肌肉量对血糖这么有帮助？因为有80%的血糖其实会用肝糖的方式储存在肌肉里面。那接着我们可以做一些不同的重量训练，包含强度最强的，比如说是举哑铃举杠片那这样强度最强的一次做就做8组以内就好，做太多真的容易受伤。那1周可以做75分钟那可以分3到5次进行。你不要用奥运选手的那种训练去训练脂质，很快你真的是奥运月亮就嗷，然后整个人就躺在床上开始休息2个月，还要找高医师针灸。那接下来是中强度的运动，这种就包含在家里徒手训练可能稍微深蹲一下，或是稍微买菜的时候举一下菜。建议1组就做8到15下，那1个礼拜做120分钟，一样我们可以分3到5次进行。那这样的一个效果比较普通，但是还是可以帮助我们的身体把脂肪转换成能量来控制血糖。那最后则是低强度的训练就包含像是瑜伽，它可能效益不是很好或是我们饭后脚这样稍微举起来，但是其实对血糖的调控还是有帮助。那穴位按压建议按压中医的阳明经的穴道，就包含手阳明大肠经的曲池穴。它的找法是把手肘曲起来，在轴横纹末端这个地方就是曲池穴。
以及足阳明胃经的梁丘穴。它的找法就在髌骨的外上角往上3根手指头，也就是2寸的地方。那我们想要增肌肉，当然要摄取足够的蛋白质。那这个蛋白质建议的摄取量放在这里让大家参考。那如果你是糖尿病又有肾脏病的病人，蛋白质的摄取的真的要特别注意不要吃太多。好的蛋白质就包含我们可以先摄取一些豆类，豆类它富含纤维，所以还可以促进排便。那接下来要吃一点海鲜或是吃一些鱼类没有脚的比较好。接下来到了陆地上的2只脚的鸡这些飞禽走兽，走兽在最后面猪啊、牛啊、羊啊，其实是要放在最后面。那另外我们也可以摄取一些菇类或是海藻，这也是很不错的。那如果你肾功能已经很差可能肾丝球过滤率低于30，或是医生觉得你有需要的，其实可以补充一些酮酸氨基酸。那补充完记得一定要做一些重量的训练。那你猜猜看，我们单纯做阻力训练、有氧训练、有氧训练加阻力训练，哪一个对血糖的调控最好？这个研究发现，竟然是阻力训练最好。我们看到的这张表，阻力训练的患者，他的糖化血色素下降是最多的。那你一定会很好奇说，高医师，这怎么可能啊？听起来一定是2合1比较好。好，那因为这个研究他们连续进行了9个月，那每个礼拜进行3次，像阻力训练像是他要做一些卧推或是他脚要推机器那做一些仰卧起坐的动作，他们的总时间是一样的。所以你今天如果在本来的阻力训练，你再加30分钟的有氧，哇，那一定会效果更好。那所以大家平常不妨就可以做这些重量的训练。那除此之外，我们糖尿病患者很容易缺乏3个东西是什么？第一个就是维生素 D， 尤其如果不常晒太阳，维生素 D 很容易缺乏。再来很容易缺镁跟缺 Omega 3。那当镁跟 Omega 3不足，其实身体容易发炎，而且心情容易焦虑跟忧郁。所以我们要谈的就是，我们想要生长好的肌肉，当然身体不能处在发炎跟肠道失衡的状况。所以以下这些东西尽量要避免。第一个就是酒精，再来是精致的糖，再来如果你容易对小麦制品过敏，也要避免。那反式脂肪跟味精就更不要讲了。那有些人对乳制品也容易过敏，也要小心。那另外则是 Omega 6这样的脂肪酸。那如果你常常觉得肌肉痛关节痛哪里都痛这样的糖尿病的病友们，其实可以去验一个叫做 C 反应蛋白 CRP。身体有发炎的时候，常常这个 CRP 就会高起来。那另外我们适时补充一些好的菌就像我们喝一些酸奶或是你可以补充一些洛德乳酸杆菌或是凝结芽孢菌，其实对肠道的健康都有所帮助。那或者是补充一些姜黄，姜黄也是很好的抗发炎效果，可以搭配一些胡椒，一天摄取10到12克的姜黄，基本上都算安全。那最后要推荐给大家高医师的这个独门秘方增肌降脂茶。那这个增肌降脂茶，我们的组成就在这里，黄芪、山药都可以增加肠胃道的功能，并且可以降血糖。那山楂本身就可以降血脂，而且山楂有一个优点它可以改善我们这个血管硬化的状况。那另外则是薏仁它本身就可以降胆固醇。那最后如果你容易便秘的朋友，不妨就可以加一点大黄。那如果你不容易便秘，没有加大黄也没有关系。那最后如果要上健身房要做什么？第一个当然就是要报名那再来就是我们要定期去监测我们的血糖建议这个血糖最好在70到250之间那放宽一点到300，但是不要太高。那再来选择一个适当的健身环境不要去那种很暗的地方，不小心被出拳了都不晓得，结果才发现原来我来的是道馆不是健身房。那我们要有好的教练，会有人带我们，才不会很容易受伤。接着呢，就是运动完一定要补充足够的营养，吃一点含蛋白质或是碳水化合物。像我们运动后可能吃个蛋，其实对我们增加肌肉会很有帮助。那最后则是要穿一双好的鞋，为什么？好的鞋展示你的社经地位，开玩笑，这样可能会被卖很多健身课程。好的鞋可以让我们运动起来，第一个不容易跌倒，接着
好的鞋它有好的包覆性，其实你不会因为运动的时候脚闷太久就受伤而产生糖尿病足，因而得不偿失。不知道大家平常在生活当中有没有遇到喜欢健身的朋友？欢迎大家在底下跟我们分享，你觉得他健身之后有什么改变呢？喜乐心乃是良药，每周六晚上7点，高医师说，我们下次见，拜拜。